是吧？居然有人批评还要花2个4小时，这些滤镜你就得一遍拿去套，好吧？还是西兰，夕阳绽放，发丝发光。让你的废片从此不再流浪，这种夕阳合照没有光，街子长得心慌慌啊！刷黑卡，先点千禧里的 disco， 拉到50，再点快速擦除，把人擦出来。哇哦，这是不是你要的橘子海？像这种阴天拍出来灰不拉几的海，完了，摸黄哈，摸黄让它扁了。打开电影里的爱乐之城，加到60，再叠加一个复古里的 Prince Dan， 加到60，你就说牛不牛？再来看一下这张路灯下的照片，哎，还不错耶，就是你那么 H 吗，兄弟们？我们先给他来个卡梅尔滤镜，加到40，打开特效里的背景拖影，再叠加一个发光二啊，不仅发丝发光，你就是个任性灯泡，乖乖，怎么觉得滤镜都不够亮嘴，兄弟们？那我下期视频再给我看嘛。